好，15分钟计时开始。各位评审好，我们是南山金宝宝，宝宝很厉害，但宝宝不说。各位评审好，我是今天的主讲1号许昌豪。那这位是今天的今天我们的组员孙玉峰，这位是王丽婷，这位是康慈义。那这是我们主讲2号蔡梦勋。那今天由我来为大家在前面介绍我们个案3的背景项目。下一页是。好，那我们家庭成员主角是志勋，她是一位女性。那她现在是一位特派记者，她的年收入是60万元。那她的保险状况有50万的终身寿险，100万的寿险，2000美元的6年储蓄险。那她丈夫是业务，年收入跟她一样是60万元。那她只有50万的寿险。再来，志勋除了白天在外奔波做记者的工作之外，晚上回家还要照顾他一个中风的母亲。那因为母亲中风，所以没有收入。那保险状况更惨，他是完全没有保险的。再来，他们育有一个3岁的婴儿，那他有1万5的终身医疗。再来，我们讲到退休的标准，那我们国人普遍的退休标准有3点。第一点，需要有足够的医疗以及人寿保险；第二点就是名下要无负债；第3点，需要拥有自住的房产。那除了以上这3点以外，还要有其他的生财工具。再来就是志勋家的目标需求，因为志勋的母亲现在已经中风了，那他们怕说母亲之后健康会更恶化，所以想要先准备300万元以备不时之需。那需要怎么准备？再来就是志勋夫妻俩想要一起退休，他们想要在60岁的时候退休，距离现在还有23年。再来就是退休金的准备，志勋夫妻俩他们听别人说需要准备到5000万元，等于是说一个人要2500万，但是凭现在的收入有可能吗？那经过我们小组评估需求统整之后，我们统整了以下2点的需求。第一点是他们在短期内需要准备一笔紧急预备金，来支付可能会遇到的医疗。再来就是退休金规划。那我们可以先看到他们家的收支图表里面，我们后面帮他们做保险的规划。他们夫妻俩的年收入是120万元，那他们支出的生活费是30万，母亲照顾医疗费是36万，孝亲费跟保费是26万4，那总共这样整年下来结余剩下27万6。那再来换主讲2号替我们讲解。那我们可以看到每年有27万6的结余，我们就可以后面做好的利用。这张图是保险金三角，我们可以看到最下面的一块是风险保障。风险保障是最基本也是最重要的一块，那其中包含家庭保障和医疗保障。而志勋家只有小孩子有医疗险，身为经济支柱的夫妇2人却没有任何的医疗险，这是相当严重的。这种东西应该以大人为主、小孩为辅的方式，才能达到病而无忧，还有死而无憾的风险保障。因此，保险这一块我们想也是非常重要的，所以我们也纳入他们家的需求目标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如果没有足够的风险保障的话，就可能发生以下暴走的情况。母亲中风的时候，儿子因为无法负担庞大的医疗费，所以最后居然因为压力过大而跳楼身亡。可是有了足够的医疗险，就能防止这种遗憾的事发生。所以我们帮志勋规划了一份完整的医疗保障和寿险。那有以下几种。其中的20 SDHI 跟 HS 是每日住院日额的保险金理赔。那如果是发生意外住院的话，会多出 DHI， 可以加强每天理赔的金额。那因为志勋家是双薪家庭，
所以只要少了志勋或是她丈夫其中一个收入来源的话，都会发生很严重的后果。所以我们也准备了充足的意外险，有 PPPR、AI、PAR 跟 AMN。那其中 PPPR 是骨折险。AI 是薪水理赔 ，PAR 是意外身故残废可以获得理赔，让他们家的人在受伤、瘫痪甚至是死亡的时候，收入不会突然中断。再来又考虑到家中上有高堂下有幼子，因此准备了300万的 N1TR 来加强。那这支保险的用意是在志勋或者她丈夫身故后，可以留一笔钱来照顾家人，满足死而无憾的需求。那最后的 NDDD 50万是发生重大疾病时可以获得理赔，而国人的7大疾病有以下：恶性肿瘤、急性心肌梗塞、脑中风、冠状动脉绕道手术、末期肾病变、重大器官移植，还有瘫痪。或者是身故的时候 ，NDDR 也会立即理赔你50万。而因为丈夫也是家中的主要收入来源，所以我们同志勋规划了一样的医疗保险跟寿险，有一样每日住院的，还有意外，这个则是寿险部分。那我们现在详细来介绍一下20S、PHI、HS 跟 DHI 这3种保险的特色是。你年纪轻轻，你预算不多，你也可以获得很好的保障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如果今天志勋因为疾病住院的话，因为他有20S、DHI 跟 HS， 所以每天就可以获得到4000元的补偿。那如果是因为意外住院，就会加上 DHI， 是每天多出1000元，等于是5000元的补偿。那有了这笔补偿后，就可以让住院的人有更多的预算做更多的选择，不一定只能选择住健保房。PPPR 我们要用案例做介绍。那志勋不幸于一场车祸中受伤，经医师的诊断，他的肝脏破了，髋关节脱臼，左大腿骨骨折，全部都要进行手术。还好他有投保南山的 PPPR 50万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这里有几个百分比数字，这几个百分比的数字是它的理赔的比例。像我们刚刚看到它左大腿骨骨折就是30%，30%乘以它的保额50万，就可以得到15万这个理赔数字，所以它总共可以获得35万的理赔。接着是 AI。AI 的特色就是让志勋或者是她丈夫在发生任何事情的时候，影响到工作，会有一份薪水补偿，让收入不会突然中断。那这是 AI 的案例。那志勋在上班途中发生车祸，他必须住院2周，而且还不能工作，还要负担医疗费。但还好他有投保南山的200万 AI。所以总共可以获得9万元的薪水补偿和医疗费补偿。那经过我们的规划后，一开始非常不足的风险保障已经万无一失了。接着有了基本的风险保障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处理家中的问题，做一些理财规划。这是我们一开始整理出了他们家的需求。短期内准备一笔紧急预备金，这笔预备金，我们听志勋说有一笔$2000，6年期$2000的储蓄险，在今年会到期，所以户头就会有将近40万的一笔将近40万的存款。那所以这一笔钱就可以拿来做紧急预备金，你可以部分提领或者是全部提领都非常好用。接着下面介绍退休金规划。他们志勋也有一个问题是说，退休金的准备听人家说要准备到5000万元，但听人家说不如听宝宝们说，这5000万元分成夫妻2人的话，一人也要准备2500万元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联合报提供的这一个圆饼图，
全台湾只有6.7%的人希望准备到2500万元，而绝大部分的人都只准备1000到1500万而已。所以根据咨询家的条件，我们觉得准备5000万实在太赶了，而且也不需要。但是我们还是会慢慢帮他们做规划，在以后更有能力的时候。下面这张图是劳工局的退休金试算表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咨询退休后每个月可以领到30526元。那台湾女性的平均寿命是82岁，在她退休到82岁的期间，她总共可以领到620多万元。这是她丈夫的，可以领到29000多，将近3万元的退休金。而男人的平均寿命是75岁，在退休到75岁间可以领到350将近365万元的退休费。那如果咨询他们家觉得丈夫加上自己每个月6万左右的退休金还不够花用的话，我们在今年他们37岁的时候保了一张20 ISWL 增额终身保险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这张保险在37岁到65岁的时候，已经增额到1856554元，将近200万的金额。那这笔钱就可以在退休后不够花用的时候，随时拿出来，不管是部分提领还是全部提领。最后我们要做结论。一开始家里的需求经过我们的规划后，都已经一一的解决了。有保险费的不足，在规划后也显得相当充足。还有第二点是短期内准备一笔紧急预备金，则是利用快要到期的$2000保单来支应。再来是退休金规划，除了有劳工退休金，也有20 ISWL， 也相当完善了。那我们看一下规划后的收支图表。规划后的收支图表跟最初的收支图表是多了夫妻保险费，还有退休金准备，总共是7万6的费用。那多了这笔费用后，咨询家每年还是会有10万块的结余，不管是遇到不管是收到红白帖，还是有旅游的需求，我觉得都足够支应。那最后想跟大家讲，买保险不是为了改变生活，而是防止生活被改变。千万不要让自己赚的钱全成了医疗费。那宝宝下台鞠躬。好，掌声谢谢南山金宝宝队。